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我用 Excel 网页版已经有好多年了。在这个视频中，我将向您介绍许多有用的键盘快捷键。假设我们需要创建一个简单的报告，从栏位 D5 开始输入数据，我们可以使用向右方向键或 Tab 键来完成输入，并移至右侧的下一个储存格。继续在范围 E5 到 I5 中输入其他数字，按 Escape 键取消栏位 J5 中的输入。然后按向左方向键或 Shift 加 Tab 键移动，一直到列开头，再用向下方向键或 Enter 键移动到下面的栏位 D6，继续在 D 栏中输入，按向下方向键或 Enter 键完成输入，并选择下面的储存格。在栏位 D9 中，按向上方向键或 Shift 加 Enter 键完成输入，并移至上方储存格。再次使用这个快捷键移动到栏位 D7，然后向右方向键或 Tab 键移至右侧的储存格。继续在范围 E7 到 I7 中输入数据，使用向右方向键或 Tab 键完成输入，并选择右侧的储存格。在列尾，按向下方向键或 Enter 键完成输入，并选择下面的储存格。在第8列中，使用向左方向键或 Shift 加 Tab 键完成每个储存格输入，并向左移动一格。这就是第一部分的所有原始数据。在 Excel 中输入数据或公式到一个储存格，然后将相同的东西填充到相邻的储存格中是很常见的需求。这里有一些快捷键可以使用，选择范围 E9 到 I9，并在栏位 E9 中输入1000，然后按 Ctrl 加 Enter 键。范围 F9 到 I9 现在填充了与栏位 E9 相同的。在这个例子中，我们需要计算每年的毛利，在栏位19输入等于17减去18，并再次使用快捷键，所有选定的储存格都填充了公式。有时需要从上面储存格中复制值，我们可以使用 Ctrl 加 D 键，选择范围19到 I， 然后按快捷键。该范围的最顶层储存格 E9 到 I9 的内容和格式被复制到了下面的储存格中10到 I。如果只选中范围19到 I9，按快捷键将复制上面储存格的值或公式。现在范围19到 I9 中填充了范围18到 I8 中的值。如果要将数据复制到储存格的右侧，使用 Ctrl 加2键，在栏位 E10 中键入等于17减去18，并选择范围19到 I10，然后按 Ctrl 加2键。现在范围 F9 到 I9 填充了19的值，F10到 I10 则拥有来自E10的公式。如果只需要复制一个和上面储存格同样的公式，使用 Ctrl 加单引号键，选择栏位 E11，并按快捷键。E11有与E10相同的公式，Ctrl 加 Shift 加单引号键复制一个来自上面储存格的值而不是公式，选择栏位 F11，然后按快捷键。F11的值是1060而不是公式。我们已经完成了第一部分的数据键入，让我们转到第二部分。两部分具有相同的格式，所以我们可以复制并贴上第一部分中的资料，然后对第二部分进行一些更改。选择范围 D6 到 I9，然后按 Ctrl 加 C 键。我们在复制区域周围看到一条虚线。移动到栏位 D12，用 Ctrl 加 V 键贴上复制的内容之后，移动到栏位 D18，并使用 Ctrl 加 Shift 加 V 键贴上范围 E21到 I20显示值。而范围15到 I15有公式。如果需要移动一些数据到另一个位置，我们可以使用 Ctrl 加 X 键。这个快捷键剪下已经选取的内容，通常用 Ctrl 加 V 键将其贴上到另一个位置。选择范围 D18到 I21，然后按 Ctrl 加 X 键，将滑鼠移动到栏位 K12，然后按 Ctrl 加 V 键。原始数据移至范围 K12到 P15了。完成数据输入后，大多数情况下我们需要订正错误或对一些储存格做出一些改变。可以使用 Delete 键删除所选储存格的内容，但不能用 Escape 键取消删除，而是用 Ctrl 加 Z 键、Backspace 键清除选定储存格的内容，并开始编辑。Escape 键可以取消删除。如果需要编辑选取框内容，请按 F2。现在 Excel 处于编辑模式，如果没有任何字符被选取
Backspace 键删除滑鼠左侧的字符，否则删除选定的文本。Shift 加向右或向左方向键选择多个字符，向左方向键一个字符的向左移动，而向右方向键则向右移动。Del 键删除选取的文本，如果没有的话，删除滑鼠右侧的字符，按 N 或向下方向键移动到储存格尾，Home 或向上方向键到储存格头。同时按下 Shift 键的话，Home 或 N 键选取从滑鼠到储存格头或尾的字符。要退出编辑模式，请再次按 F2或 Enter 或 Tab 键。有一些快捷键可以帮到我们。在选定范围内快速输入数据，特别是在输入非连续的范围时，选择范围13到 I14。我们要输入第二部分的数据。在每个储存格输入后，只需按 Enter 或 Tab 键就跳转到范围中的下一格。数据输入完成后，我们想检阅一下该报告。选择范围 D5到 I9。在选定的范围内，我们可以使用 Enter 或 Shift 加 Enter 键按栏移动到下一个储存格。用 Tab 或 Shift 加 Tab 键逐列移动到下一个储存格。Ctrl 加 Alt 加向左或向右方向键可用于在多个范围之间移动。让我们先使用 Shift 加 F8键添加另一个范围，然后按 Ctrl 加 Alt 加向左或向右键在两个范围之间移动。如果没有范围，只用向下方向或 Enter 键移动到下面的储存格；向上方向或 Shift 加 Enter 键到上面的储存格；向右方向或 Tab 键到右侧；向左方向或 Shift 加 Tab 键到左侧。如果想看或检查一些没有显示在当前屏幕上的东西，使用 Page Down 键向下移动一屏，Page Up 键向上移动一屏，Alt 加 Page Down 键向右移动一屏，Alt 加 Page Up 键向左移动一屏。如果想去一个数据区域的顶部或底部、左边缘或者右边缘，特别是当我们的数据范围有很多列或栏，以下快捷键可以提供帮助。Ctrl 加向下方向键将选取框向下更改到一个数据区域的开头或结尾。如果下面的所有储存格都是空白的话，到栏的最后一个储存格。Ctrl 加向上方向键向上移选取框到一个数据区域的开头或末尾。如果上面的所有储存格都是空白的话，到栏的第一个储存格。Ctrl 加向左方向键向左移选取框到一个数据区域的开始或末尾。如果左侧的所有储存格都是空白的话，到列的第一个储存格。Ctrl 加向右方向键向右更改选取框到一个数据区域的开始或末尾。如果右侧的所有储存格都是空白的话，到列的最后一个储存格。按 Home 键将带我们到当前列的第一个储存格，而 Ctrl 加 Home 键到了Ctrl 加 N 键移动到当前工作表的最后一个包含数据或格式的储存格。如果要在工作表之间切换，我们可以使用 Ctrl 加 Alt 加 Page Up 键来移动到左侧的工作表，Ctrl 加 Alt 加 Page Down 键则到右侧的工作表。通常在复制、编辑或格式一些数据前，我们需要选取它们。以下快捷键可以提供帮助：Shift 加向上或向下或向左或向右方向键按键的方向，逐个选取储存格、或列、或栏。Shift 加 Home 键选中自选取框到当前列的第一个储存格，Ctrl 加 Shift 加向上或向下或向左或向右方向键按键方向，选取相邻的列或栏，Ctrl 加向上或向下或向左或向右方向键的规则适用于此处。Ctrl 加 Shift 加 Home 键选中选取框到了，Ctrl 加 Shift 加 N 键选中选取框到当前工作表的最后一个包含数据或格式的储存格。如果我们需要选中整个数据范围或工作表，Ctrl 加 A 键可以提供帮助。如果选取框在数据范围中，则将首先选中数据范围，然后是工作表。如果不是，整个工作表将选中。在表格中，如果选取框在标题中，
，Ctrl 加 A 键选中整个表格，再次按下快捷键将选中整个工作表。如果不在标题中，则首先选中数据主体，再次使用快捷键整个表格，然后是整个工作表。如果只需要选取一整列或栏，使用以下两个快捷键：Ctrl 加 Spacebar 键选取整栏，而 Shift 加 Spacebar 键整列。在表格中，如果选取框在标题中，Ctrl 加 Spacebar 键选中整个带有标题的栏，否则整栏没有标题。Shift 加 Spacebar 键选取整列。为了让我们的版面看上去好看，我们使用格式。下面是一些常用的快捷键：Ctrl 加一键打开数字格式对话框，有很多类别可供选择。在这示例中，我们选择了货币格式。另外，我们可以使用 Ctrl 加 Shift 加前键来应用货币格式，选择范围 F7到 I7，然后按快捷键。范围18到 I8也应用了货币格式。在我们的示例中，最好以百分比显示毛利。让我们先稍微改变一下公式。然后按 Ctrl 加 Shift 加百分之键应用百分比格式。强调某些文本或设置，我们可以使用 Ctrl 加 I 键来应用或删除斜体格式。Ctrl 加 B 用于粗体格式，和 Ctrl 加 U 键用于下划线。如果要更改字体大小，可以使用 Ctrl 加 Shift 加大于或小于号键。我们经常使用菜单来完成很多任务。Alt 键用于访问菜单。Alt 加 A 键转到常用标签。Alt 加 A 键用于访问资料标签，和 Alt 加 M 键到公式标签。要选择背景颜色，请使用 Alt 加 H 加 H 键。要选择文字色彩，请按 Alt 加 H 加 F、C 键。有时列或栏太宽或太窄，使用 Alt 加 H 加 O 加 I 键自动调整栏宽。Alt 加 H 加 O 加 A 键用于自动拟合列高。我们经常添加边框到报表中，Alt 加 H 加 B 键可以完成这项工作。选择范围 D5 到 I9，Alt 加 H 加 B 加 A 键添加边框到所有选定的储存格。而 Alt 加 H 加 B 加 T 键则给所选定区域加外边框。此外，我们想添加所有年份的收入、成本和毛利的合计到报告中，移动到栏位 J7 并选择范围 J7 到 J9。我们用公式分别计算范围17到 I7、18到 I8、19到 I9的合计。Shift 加 F3键用于打开、插入函数对话框。我们可以从中选择一个要使用的函数。在这个例子中，我们选择了 sum 函数，为函数选择范围17到 I7，然后按 Enter 键，我们就得到了结果。布置范围 J7 到 J9，移动到栏位 J13，然后贴上公式。在栏位 J13中，按 F2 键，并选择参数。我们可以使用 F4 键循环便利绝对和相对参照位置的所有组合。我们选择了绝对参照位置，但是得到错误的结果。按 F2 键，然后选择参数，并再次使用 F4 键更改范围。这次选择了相对参照位置，得到了正确的数字。
有时我们想知道哪个储存格有公式，Ctrl 加波浪符号键即可用于此目的。这个快捷键在值和公式两者之间切换。当我们有一个很长的超过一列的公式或文本时，可用 Ctrl 加 Shift 加 U 键展开斜线折叠公式栏。带有公式的储存格的值取决于它所引用的其他储存格。要查看更新后的值，我们使用 Shift 加 F9键，栏位仪器中的值从2525改为2575。手动计算模式下，按 Shift 加 F9键将重新计算工作表中的公式。栏位19的公式为等于17减去18，其中的值现在已更新。此外，我们决定添加更多数据部分描述的信息。自动调整栏宽后，D 栏似乎太宽了。我们希望新添加的描述在一个新列里。Alt 加 Enter 键可以帮到我们。这个快捷键可以在储存格或公式中添加换列符。如果想在两个数据部分之间添加更多列，Ctrl 加加号数字小键盘加可以帮到我们。这个快捷键在列或栏中插入储存格，首先会打开插入对话框。我们可以选择在哪个方向移动工作表中数据以插入新储存格。如果我们选择整列，这个快捷键马上插入一个新列。另一种方法是只选择数据范围内使用的栏的储存格，然后按快捷键，最好这样插入储存格，因为它不会影响其他栏中的数据。如果需要插入多列，首先选择相同数量的列，然后按快捷键 Ctrl 加减号数字小键盘键删除列或栏位中的储存格。如果选择整列，这个快捷键将马上删除该列。另一种方法是只选择要删除的储存格，这个快捷键弹出删除对话框。我们可以选择从哪个方向移动数据来填充已删除的储存格。要删除多列，需要先选择列，然后按快捷键。搜索是 Excel 中的一项常见任务。很多时候，我们需要在当前工作表，甚至整个工作簿寻找东西。Ctrl 加 F 键显示查找对话框，与 Shift 加 F5键相同。我们先填写要查找的内容，然后按 Enter 键。第一个匹配的会图出显示，获得到没有匹配的结果的警告。然后我们可以使用 Shift 加 F4键找在选取框之后的下一个匹配，而 Ctrl 加 Shift 加 F4键查找在选取框之前的上一个匹配。两个快捷键甚至在对话框关闭后都有效。Ctrl 加 H 键打开替换对话框，填写要查找和替换的内容，然后点击查找下一个按钮。如果有任何匹配项，则按替换按钮。如果还有其他任何匹配的话，选取框将转到下一个。有需要的话，再次按替换按钮。很多时候，我们想暂时藏匿一些数据，这样可以专注于我们要的。Auto Filter 可以提供帮助。Ctrl 加 Shift 加 L 键打开和关闭自动筛选，将选取框移动到我们想要放置筛选按钮的地方，然后点击快捷键打开筛选器。如果选取框在带筛选按钮的储存格中，我们可以使用 Alt 加向下方向键打开一个筛选菜单。再次使用 Ctrl 加 Shift 加 L 键关闭筛选器。如果某栏中的数据具有一定的排列形式，并且我们想要在相邻栏中提取该栏中的部分数据，可以使用 Ctrl 加 E 键。快捷方式将自动识别模式，并且快速填充栏。在我们的示例中，item 井号的模式为3个数字加上 SKU 再加上5个数字。在栏位 F3中键入99213，然后按 Ctrl 加 E 键。栏位 F4和以下储存格自动填充了一栏中同一列的最后5个数字。在 Excel 中，表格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数据结构，有很多好处。将选取框移动到我们想要转换为表格的数据块内，然后按 Ctrl 加 L 键，会弹出创建表对话框。我们可以确认表格是否有标题。如果没有提供标题，标题1、标题2、标题3将添加为标题。创建表后，使用 Alt 加 J 加 T S 键改变样式。
只要选取框在表格中 Shift 加 Alt 加向下方向键可打开筛选菜单。Alt 加 A 加 C 键清除筛选，在表中插入列或栏使用 Ctrl 加号键、数字小键盘加。要添加一列，只需将选取框移动到要插入的位置，然后按快捷键。如果想添加多列，选择同一栏中的列不起作用，反而添加了一栏。至少需要选择二栏，然后按快捷键。Ctrl 加减号键、数字小键盘键，用于删除表中的列和栏。要删除一列，只需移选取框到要删除的列，然后按快捷键。如果需要删除多列，在一栏中选择列不起作用，该栏将被删除，确保选择整列。分析或操作大量数据时，如果要隐藏或显示部分数据，我们可以使用分组，选中第13至16列，然后按 Alt 加 Shift 加向右方向键队列分组。Alt 加 Shift 加减号键用于折叠一组列，而 Alt 加 Shift 加号键展开一组折叠的列。Alt 加 Shift 加左方向键可以取消分组的列，相同的快捷键也适用于栏。有时需要阅读小文字或看到一个报告的整体布局，放大斜线缩小可以帮到我们。Ctrl 加 Alt 加号或减号键用于放大或缩小当前版面。如果需要添加新的工作表，请使用 Shift 加 F11键。添加注释到储存格，请按 Shift 加 F2键，Ctrl 加 Shift 加 F2键则添加评论。